Or feed the king the power, the man, the best of the king, the fairy does not. Or feed the king the power, the man, the best of the king, the fairy does not. Or feed the king. 怎么停电了？作业写完才能回家，看不见要怎么写？从小到大里怎么有光？还好我每天洗9981次脸，脸都洗到白的发光。太好了，刚好用来写作业。哎，摔到我的脚！还是让我跳芭蕾舞给大家证明吧。我知道了，跳舞的莫言最自信，自信的女生会发光。请开始你的表演吧。哎呀，我看不见！快抓住我的围巾！是静电，只要让毛蛋蛋把围巾不断戴上脱下，就能源源不断产生静电，照亮教室。快停下！我的围巾好像烧焦了。谢小飞，这时候你刷什么牙？不懂了吧？只要牙刷的够白，就有光。嘿嘿嘿嘿嘿嘿！怎么笑得比哭还难看？有了，每次遇到问题，只要想到答案，就会亮起灯泡。所以大家快提问我。让我来，什么水果视力差？是芒果，果然有用啊！又灭了。大家继续问，别停下来。麒麟飞到北极会变成什么？变成冰淇淋。什么蛋能看不能吃？当然是脸蛋。不要停，快，问题快接上。康小浪知识小彩蛋。快来，我捡到了一个海螺，里面有海浪的声音。该不会是你刚刚游泳倒到井水的声音吧？哎呀，真的有！我知道了，是东海龙王在吟诗。别看离谱，这是海螺空腔里共振发出的声音。